医院啊的方面啊，也说这个 C 女啊跟陈男之间签有一个叫做医疗委任代理同意书，并且告知事后事啊全权由啊陈先生来处理，明确的表示他自己跟啊这个 C 女啊跟家人几十年都没有联络了啊。那这样的一连串的委托的动作啊，看得出来，在住院的这段期间啊 ，C 女其实是对陈先生是全然信任的，对不对？啊，要不然你就不会把财产全部给他，然后再签一个医疗委任代理同意书啊。那换句话说，陈南跟 C 女啊是比家人还要亲近的存在啊。那我想请教一下翠芬，可不可以这样说？应该说陈南跟他比家人都还要亲吧。对，因为我觉得他们两个有非常多相似的背景跟吸引力法则啦，就是说他们又是同事上下关系，然后又有共同的宗教信仰，对，然后他们两个又都离过婚，然后现在是单身，然后互相为伴，那他们有伴的关系就是沟通啦、分享啊、支持啊、了解啊，这些我相信他们又常常出去玩，然后常常在一起，所以你说他们两个有没有关系，当然是有的、因为有伴关系也是一种关系，互相取暖也是一种关系，互相陪伴也是一种关系啊。而且我会觉得啦，因为我有看那个新闻啊，当时C 女生前，她说她有意，好像就是护理师取得这样知道说，哦，她好像有意想要跟这个这个男性共组一个陈先生共组家庭，那征求他的同意，征求陈先生的同意之后，然后医疗团队就办理一个生前帮他们祝福的活动，然后为这个女生 C 女圆梦，然后活动结束后两天 ，C 女就安详的过世了。那我自己个人觉得，这个在心理上是当然有意涵的。那是一种心理的契约，就是说我跟你在一起，我们是不是一对，是不是一个伴，实际是一种心理契约。然后可是他没有登记哦，没有关系，所以我说是心理契约啊。就是我们互相有心照不宣的权利跟义务，还有我们互相的期望。所以譬如说我可能会期望没有讲出来，但是可能我会期望你是照顾我、陪伴我。那我是会觉得这个诚信主管其实他都有做到了。在我看他们的关系里面，我觉得会是 C 女比较喜欢、非常爱慕这个诚信的主管，很喜欢他。然后他非常主动经营、维系这段关系。然后这个诚信的主管有可能他是一个被动配合者，所以当时他们去跟他商量，他也同意了。所以可是在后续我在新闻上，这我也是在新闻上看到的，他就是说他好像会说对于那个，因为他们后来有慈济有写了一篇文章，我也很仔细的去看了那篇采访的文章，而且还蛮感人的。然后他对于这个文章中说两个人相处了快20年，然后他很生气哦。他很生气的地方是在于说他跟前妻离异了20年，他就我是都在新闻上看到，他说怒斥说我要去告慈济，根本就乱写。那我对于这个我就会感觉他有一点破坏那个心理的契约，因为他现在表现这么样的气愤不已，我觉得是有意义的。C 女的家属说要控告医院疏失，为什么呢？他们的论点说，怎么可以把遗体马马虎虎的就交给了一个同居人呢？不是要直系亲属才能够领走遗体吗？所以他们有想要告陈南窃盗遗体。那我想再请教雷律师，这胜率有多大？其实这边刚好就是弄。他们刚好告到一个法律上的大难题，就是说我也很希望看到，到底检察官或者是法官他是怎么判这个东西，因为我们姑且不论这个陈南他的这个把灵体遗体移走的过程合不合乎窃盗的定义啊，我们要讲一个很重要的前提，遗体到底是不是物品，这是一个连法律上都没有定论的东西。比如说我举个例子，遗体如果是物品，那理论上我把它领走之后，
我还可以转卖啊，讲夸张一点嘛，但是其实没有哦。那我们大部分的这个比较一般来讲的见解是说，哎，遗体它是一个属于比较特殊的物品，活人才会偷人的哈，对，就是说你把它领走之后，你只能那个把它拿去埋葬啊，或者是把它拿去焚烧或干嘛之类的哦，只能做这样的事情。所以以这种角度来讲哦，就是说到底那个陈南哦，他到底这个东西合不合乎窃盗，要先看到底法院承不承认它是个物品嘛？对。哦，所以法律上还没有定义，刑法已经没有定论。换句话说，有可能有输，也可能会赢。对。哦 ，OK。刚刚啊，这个翠芬讲到说，这个他陈先生想要告医院，那你说这是有意涵的，为什么？因为就是何以会对医院这么的生气？因为当时他是同意。去参与这个活动，然后医院就做了一个报道，然后而且报道的很详尽，我有看到那篇报道啦，所以我会感觉他这么生气的原因，可能是在转移目标，去攻击一个另外一个，就譬如说单位来转移他的那个新生 C 女的母亲攻击他的部分，他转移到医院上面。那另外一个，我看到他这也是报道上面说的啦，他有特别强调说他坦荡荡，他没有去占到C 女他任何一点便宜，一点点便宜都没有。那有时候我们会从一个人的说话方式来判读说到底他内在的心理的状态是什么。那我就会感觉他直接否认，一概否认，坚定又清楚的回答我没有。那其实根据刚刚大家所陈述的，其实房子还是在他的名下嘛。对，所以我是会感觉这是不一致的。所以结论是，我觉得他说的话有待商榷，有待商榷，是商榷。好了，我们不可以，可以，不可以陷害来宾啊。C 女是在病逝后的四个月啊 ，C 女的生母，我猜她的生母应该大概80岁左右了，或者70几岁哈，因为她病逝的时候52岁嘛，那我想以前的人稍微早婚一点，所以大概20来岁结婚啊，有可能70几岁。那 C 女的生母啊，跟妹妹，好，她还有一个妹妹，才知道说哇 ，C 女已经病逝了。C 女是在2020年6月啊，大概就是她50岁的时候得知她罹患了乳癌第4期，到了隔年，也就是2021年4月。然后呢，他住进了医院的加护病房，这个时候应该病况算严重的了。那同年的6月中，也就是去年的6月中就过世了。那可见呢，这一年多这期间呢，家人完全不知道他罹患癌症，因为他死后4个月才知道嘛，这个换句话说，如果 C 女她不刻意，跟家里讲，那或者是他的家人，他跟家人都完全没有往来，其实就说他家人当然会就不知道。不过我想请教一下周老师，这亲生的囡啊，哈，阿五也是手足嘛，像这是姐妹嘛，哈。你感觉讲安尼去扛起来，感觉怪怪不？我觉得因的中间应该有真多问题啦，而且这个问题哈，很可能因为他本来早期就是他们的父母已经离异，虽然说判决上，因为我也是看报道的，判决上是说这个西女是。判给跟妈妈，就是两个女生，就是你跟妹妹是判给这个生母，那另外那个还有个弟弟跟着生父去啊，所以说这个中间还有一个生父过世，也是遗产遗留下来，他们说的好像是7000-8000万还几千万，那也就变成说他只有西尼去继承，你不能说那么多，你说那么多，他们就只要六千万，六千万。那这个中间，其实他们也在质疑说这些钱从哪里去。那我觉得应该从这个过程中就会去想象当中，这个 C 女跟她的妈妈其实没有联络啊。为什么没有联络？我就觉得，因为他说的就是连他爸爸过世的那个财产继承下来，是 C 女去继承，他妈妈这边都不知道，他好像也不知道他的爸爸就是前夫过世。那这就代表说，这个C女跟她的那个家人是没有联络的。那为什么会没有联络？因为她这个报道中还写说啊，这个C女跟她的妈妈到哪里去玩，到哪里去玩，还拍了很多照片，很温馨的照片都很多。那这个中间的过程，早期这么温馨，那为什么会
到了至死都不给父母知道。对。因为人讲死都不爱相见，这一定是有他们的道理存在。这中间因也无有发生过很大的争执，或是很大的误解，那是不太可能的。因为安那的人啦，人家讲要死的时候，拢会想要落叶归根。那这个心态上面，他一定会破冰，一定会是大人讲的啦，这一定的。那再怎么样，也有联络的方式。如果说他要联络的话，那他为什么不联络到母亲跟妹妹？就代表他们中间很大的误解跟很大的争执点在，所以才会没有联络。这个戏要跟母兄弟。好，在西女过世的前两天啊，医院得知西女啊想跟陈楠共组家庭啊，所以呢，帮他跟陈楠举行了一个祝福行动，来完成他的心愿。那陈楠说啊，我们不是男女朋友啊，说，希望有这个东西是西女希望的。然后，因为西女问他，难道你不愿意吗？所以他说我是很被动的。讲到这里，相信的请举手。不相信的请举手。不相信的请举手。我相信的，我是相信的。你相信他们没有关系啊？不是，我不是相信他们没有关系，我是相信他很被动。因为有关系跟想结婚是两回事。你想要还没有会的，有会的祝福行动。女生是想要跟男生有具体上的那个关系的那个存证下来，那不见得是离结婚，但是她希望说在这里办一个证明出来，好像说他们两个是。等于是说，在过世之前有这个这样子的一个状态存在，就是好像感觉是一个夫妻的状态存在。这个是男生被动，我是相信的。因为男生不见得是。女生这么爱你啊，结果东西都给你啊，结果这样子也对女生很伤哎。女生很爱男生，什么都给你，但是男生并不是很爱她，什么都可以拿。这种事情在社会上发生非常的多，不见得。这个的故事就是某富商哦。他的原配往生之后，他也不愿意跟他后来的这个跟他帮他生过小孩的这个女生结婚，最后他们也是离婚了。我不讲谁，完全是拷贝的，因为他的顾忌是小孩会怎么看我。这个富商我就不讲他名字，王姓富商，小孩怎么看我？他就算交了女朋友，他还是跟他的前妻的小孩住在一起。身为一个慈父。又是一个可能他认为自己不是那么好的先生，但他就是不会跟那个女朋友，虽然跟他生小孩，也不会跟他住在一起，也没有结婚，这就是富。现实上他有他的难处就对了。富豪版本跟平版本其实是一样的，只是财富的数字不一样。是。那这个男的主管，我替他讲几句话。女生往生前还这么信任他，表示他们在一起十年或十五年，他所付出的是被女生感动。他写的是不到二十年了，没关系，反正就是他的付出是被。这个女生肯定的 ，OK。无论她讲她不需要跟任何人交代，我跟她什么关系？但是我必须要跟我的，可能她有子女的，子女背后的一个诉求。可能你为了她，夫妻感情不好，你为了她，你伤害妈妈，她不想去承认有这一段。所以我们不要去让这个主管有在小孩的心里头压力是有压力的，而不是把她说成她有别的女朋友，我觉得对她也是一种伤害。所以应该是这个讲法。老实讲，我觉得这个部分呢、张维忠比我们深太多了。不是，你的意思有感而发就对了。不是，就是说你人生的历练啊。没有，算命算多了大概可以推敲一下。好，新闻哇哇有 YouTube 频道喽，请大家搜寻新闻哇哇哇，或者扫描 QR code， 也可以按下订阅钮，开启小铃铛，请大家继续分享。